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廖一辉，欢迎收看时间做手。就同跟各位分享一样，不管做股票也好，做期指也好，其实都可以很简单，但是一定要有领先而且可以实战性技术。就同在节目当中跟各位分享的，当我们拥有新金流观念的同时，不用再像过去一样死抱活抱，也不像过去一样有满手套牢股票遗憾，只要跟着新金流观念，用最踏实的方式一步步做下来，很自然的就可以创造出比标更标获利。但是很多投资朋友股票一直做得很辛苦，到底原因出在哪里？就同过去你跟着市场当中的分析师去做，常常会发现资金的运用没有效率，因为股票总是报上报下等上涨，不敢100%直接进出，加上持股过于分散，凹单不停损，汇多回空的结果，都是造成资金运用没有效率的原因。同样的，过去用的软体为什么没有办法帮自己赚钱？因为你用的不是原创的系统，所以没有办法真正的实战。有太多的参数、模组、周期，全部要让会员自己猜，甚至呢，选股出来的支数、模组还会太多，还需要人工的讯息去辅助判断。最重要的，买卖点常常会慢半拍，没有办法完全做到单一而且精确买卖点。因此呢，各位可以好好去想一件事情，为什么我所有的会员都一定会用我本人手机号码，而且我100%可以做到价格诚信不合价，而其他的分析师或系统为什么做不到呢？原因很简单，如果一个分析师或系统可以长期帮客户稳定获利的同时，何必躲在业务助理背后，甚至每天在节目当中辛苦做不度行销打折，还叫赠送资料，不是吗？而当你拥有时间做手的同时，你已经掌握住一个非常大的优势了。因为这个系统呢，100%是我自己原创的，包括程式的部分也是我一个人独立完成，完全不需要委托外面工程师，在市场当中其他软体绝对做不到的。而在进场之前呢，汇率精确显示进场停损停利三个价位一次都会给各位，我坚持只赚最好赚的，因为资金效率才高，就是因为操作有把握，所以每笔大的进出一定都是100%资金，多空人双向获利自然就加倍。就同你说眼见为凭的事实，也就同每天我在节目当中跟各位分享金流是一样的，跟着新金流观念去做，手上一次只需要持有一档股票就够了，而且每笔大进出一定都是100%资金，一定是100%资金买档，一定要100%资金卖掉一档之后才有钱换下一档，不是吗？就是要用最踏实的方式一步步做下来。从5月5号到今天一个月的时间，你的100万透过金流力量已经帮自己创出219万利润了，而你1000万呢，透过金流力量不是也帮自己创出2190万利润？但是再回过头来想一次，在这一段时间里面，你如果还在过去死抱活抱的方式做股票，甚至呢还在用不能实战的软体帮助自己操作股票，到底帮自己创造出多少的报酬？因此呢，就同我在节目当中会常常提醒各位的，我说过去有条路，如果一路走来都走得很辛苦也走不通的时候，此时刻就该换一条路，换个方法走的时候了。就同每天我在节目当中跟各位分享金流是一样的，我们可以一起来看哦。就同你所看到的，在27号这一天，
这张股票100万赚了20.5万。系统告诉我们今天赚完最好赚了一段，先把赚到钱放口袋，接着换股增加报酬。27号这一天，系统告诉我们再把资金转买第一桶这张股票，接着赚它最好赚了一段。一起来看好事到底有没有接连不断的发生。27号也就在这一天哦，系统告诉把千的票赚的钱放口袋，再把资金转买第一桶这张票，接着赚它最好赚的一段。 K 线丑丑是要赶快买了，再次的坐在较上面的边台，短短的三天两头，你的100万不是也帮自己创出20.9万的利润吗？好事不是这么再次发生吗？所以呢，这档股票当然也是一样道理，一样坚持赚它最好赚的一段。就同你所看到的，在31号这一天，这档股票100万赚了20.9万，系统告诉我们今天赚完最好赚的一段，所以红棒创新高一样最好的卖点，不要怀疑也不要舍得卖。就同你所看到的事实，那张股票赚完最好赚的一段，你如果没有时间做手，你不知道卖，你舍不得卖，报到最后会像过去一样让大赚变小赚遗憾又再次发生。但是当你拥有现金流观念，遗憾不但不会发生，反而可以加快自己赚钱的速度。我们可以一起看下去，就同你所看到的，在5月30号这一天，这档股票100万赚了20.9万，系统告诉我们今天赚完最好赚一段，先把赚到钱放口袋，接着换股增加报酬。问题是31号这一天，我们应该把资金再换到什么样的股票身上？很简单，全部交给时间做手。我们只是把时光回溯回到31号这一天，很简单的按一键选股多，一样执行选股，3秒钟时间，系统告诉我们再把资金转买有进这档票，接着赚它最好赚一段。一起来看好事到底有没有接连不断的发生。31号也就在这一天哦，系统告诉我们前的票赚的钱放口袋，再把资金转买有进这档票，接着赚它最好赚一段。 K 线丑丑是要赶快买了，再次的坐在轿上面的边台，短短的三天两头，你的100万不是也帮自己创出14.3万的利润吗？好事不是这么再次发生吗？所以呢，这档股票当然也是一样道理，一样坚持赚它最好赚的一段。就同你所看到的，在6月2号这一天，这档股票100万赚了14.3万，系统告诉我们已经赚完最好赚的一段，所以红棒创新高一样最好的卖点，不要怀疑也不要舍不得卖。再次就同你所看到的事实，单档股票赚完最好赚的一段，你如果没有时间做手，你不知道卖，你舍不得卖，报到最后还会像过去一样，一样的报上报下，一样浪费了很多时间。但是当你拥有现金流观念，赚钱速度可以再次往前加快。我们可以接着看下去，就同你所看到的，在6月2号这一天，这档股票100万赚了14.3万，系统告诉我们今天赚完最好赚一段，先把赚到钱放口袋，接着换股增加报酬。问题是6月2号这一天，我们应该把资金再换到什么样的股票身上？很简单，一样交给时间做手。我们只是把时光回溯回到6月2号这一天，
操作可以简单明确易懂，很简单的按一键选股多，一样执行选股，三秒钟时间，系统告诉我们，再把资金转买亚航这一档票，接着赚它最好赚的一段。一起来看，好事到底有没有接连不断的发生？六月二号，也就在这一天哦。系统告诉我们，前一段赚的钱放口袋，再把资金转买亚航这一档票，接着赚它最好赚的一段。K 线瞅瞅是要赶快买了，再次的坐在轿上面的扁塔，短短的三到四天，你的100万不是也帮自己创出32.6万的利润吗？好事不是这么再次的发生吗？所以呢，这档股票当然也不会是例外，一样坚持赚它最好赚的一段，就同你所看到的，在6月7号这一天，这张票100万赚了32.6万，系统告诉我们今赚完最好赚的一段，所以红棒创新高一样最好的卖点，不要怀疑也不要舍不得卖。再次就同你所看到的事实，带张股票赚完最好赚的一段，你如果没有时间做手，你不知道卖，你舍不得卖，报到最后会像过去一样，一样的报上报下，又浪费了2天的时间。但是当你拥有现金流观念，赚钱速度可以再次往前加快，我们可以接着看下去。就同你所看到的，在6月7号这一天，这档股票100万赚了32.6万，系统告诉我们今赚完最好赚的一段，先把赚到钱放口袋，接着换股增加报酬。问题是6月7号这一天，我们应该把资金再换到什么样股票身上？很简单，一样交给时间做手。我们只把时光回溯，回到6月7号这一天，操作可以简单明确易懂，很简单的按一键选股多，一样执行选股，三秒钟时间，系统告诉我们，再把资金转买太古这一档票，接着赚它最好赚一段。一起来看，好事到底有没有接连不断的发生？6月7号也就在这一天哦，系统告诉我们，前一天要赚的钱发口袋，再把资金转买太古这档票，接着赚它最好赚一段。K 线瞅瞅是要赶快买了，再次的坐在轿上面的扁塔，短短的一天两天，你的100万不是也帮自己创出10万的利润吗？好事不是这么再次发生吗？也就等我在节目当中该跟各位分享的5个金流而已哦。事实上从5月25号到今天11个交易日时间，你的100万透过新金流观念已经帮自己创造出98万的利润了，而你1000万呢，也已经帮自己创造出980万的利润了。但是到今天还像过去死抱股抱的方式做股票吗？还像过去不能使用软体帮助自己炒股票吗？很多投资者在市场当中都会非常想要知道如何用最短时间帮助自己把资金做翻倍，而在市场当中要做到最短时间翻倍，一定要完全做到敢买敢卖敢换股，所有操作资金一定要100%资金集中操作单档股票，绝对不像老派投资观念一样总是分批加码分散个股。再来，每一档股票一定要坚持只赚最好赚的一段，也不像老派投资观念一样总是死抱抱等它上涨，很浪费时间。最重要的，一定要领先市场最好赚的买卖点，更不像过去一样进出时机总是会慢了半拍。而时间做交投很简单，所有操作一定是100%资金集中操作单档股票，加上严格风险控管跟领先市场的买卖点，才办法帮助各位用最短时间把资金做翻倍。就同你所看到的，
这一档股票你如果没有时间做手，你没有办法领先市场，很清楚而且明确知道在 29.05 就这阶段以来最好赚的卖点，难道你要等到今天跌下来之后再考虑要不要 卖吗？所以又来不及，又浪费了很多时间。这时候你会问我，我如何领先市场，知道在 29.05 就这阶段以来最好赚的卖点？很简单，我们可以直接一起来看，会是比较快的。就同这张票在这一天，我看那个事实，周线多第一根红色虚线出来的时候，这一天一定是这个阶段以来唯一最好赚的买点。当天除会给各位明确进场点、停损点之外，停点会一并直接告诉各位，看哪里，直接看实体星号正摆动均值的这个地方。系统很清楚告诉各位，在 29.05 就是要全数卖出一张不留，在进场的当下直接告诉各位 29.05 要卖。后来在连续两天大涨之后，最高来到 30.3， 所以我们设 29.05 一定可以卖掉，可以把这一段最好赚的放在口袋，自然不会有任何一张股票会有大赚变小赚遗憾，甚至在里面浪费任何宝贵时间。很多投资者在做股票过程当中为什么会做得很辛苦？第一个，卖点常常会慢半拍，总是等到要大跌之后整理一段之后再考虑要卖，事实上已经来不及了，这是很老派的做法。第二个问题在哪里？常常你会发现一件事情，买不多赚不多遗憾持续不断的发生，因为你没有办法像你一样把所有资金集中操作在单档票单一个点位上面操作。也就同你所看到的，过去呢，你买股票市场会买在前面等它上涨，一等不知道等多久，你绝对不会敢买多，只敢买个一层两层去做试探性的买进，因为等到连续大涨之后再匆匆忙忙帮别人抬轿，你还是会怕，所以你还是只敢一层两层的用试探的方式去做买进，所以纵使买对也会赚不多，财富很难累积起来。但是跟着时间做交易统会变得简单明确而且很肯定，因为一个阶段永远唯一只有最好赚的买点。就同这一档票在这一天，我看到个事实，周线多第一根红色虚线出来的时候，这一天一定是这个阶段以来唯一最好赚的买点。既然是唯一，我所有客户在这一档票这一天当然只有一个做法，就是100%资金全部买进，那好事很自然发生。买股票一定要100%资金买进才可以买得多赚得多。相同的，为什么在节目当中从来不会跟各位特别强调任何一档股票，因为只要是赚钱办法，每一档股票都是一样方式。包括这档票在这一天我一样看到的事实，周线多第一根红色虚线出来的时候，这一天一样是这个阶段以来唯一最好赚的买点。既然是唯一，我所有客户在这张票这一天还是一样100%资金买进，那好事很自然发生。买股票没有什么叫做买个一层两层的，也没有什么叫做把资金分散在很多股票上面，只有没有把握的操作才会把资金分散在很多股票上面，甚至每个买点只敢买个一层两层。但是跟着时间做交易统简单而且肯定，因为一个阶段永远唯一只有个最好赚的买点，既然是唯一，当然就是100%资金全部投入，所以才可以买得多赚得多。相同的道理，也就同在节目当中跟各位分享的，当我们拥有赚钱办法的同时，每档股票都必须要来帮我们赚钱。包括这档股票在这一天，也就是昨天，我们一样看到个事实，周线多第一根红色虚线出来的时候，这一天一样是这个阶段以来唯一最好赚的买点。既然是唯一，我所有客户在这样不要这一天还是一样100%资金买进，那好事很自然的再次发生。更重要的一件事情，为什么敢100%资金买进，而不用分散在很多股票，甚至每个买点只敢买个一层两层？事实上原因很简单，因为我们的买点常常会领先市场一到两天。很多投资朋友像这只股票都是要等到今天带量长红涨停之后再去做突破买进，这已经慢半拍了。为什么我们总是可以买在涨停的前一天、前两天？而这就是时间做主交易系统独特技术，也就是我在节目当中常会跟各位分享的，做股票其实很简单，会赚钱手上一次一档股票就够了，一个点位就够了，不需要把资金做分散。只有在赌、在猜、没有把握的人才需要把资金分散在很多股票甚至很多点位上面。相同的，
我永远也只相信一件事情，我永远只相信只有客户获利口碑才会是最好的行销，其他都是多余的。但是你想要跟着新金流观念创造出比标跟标获利，事实上并不难，你现在欠缺的只是一个亲身体会领先实战新技术的机会而已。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再回到现场。过去总是被不实在的侧标和行销手法误导，使用品质不良的系统或抠讯吗？实力才是关键，有实力才敢直接面对投资人。这次您可以直接拥有老师本人手机亲自服务，有实力才敢提供高品质的保障。这次您可以拥有高品质的六大保证。这次您可以选择有实力的分析师，有实力的系统，让幸福的事每天发生。02-2389-8029，02-2389-8029。您是要消极的等待机会，还是要积极的创造获利？启发投顾帮您启动制胜的关键，发现财富的钥匙，勇敢做出您明智的选择。咨询热线02-2389-8029，02-2389-8029。各位投资朋友，欢迎回到现场。就同跟各位分享一样，他们拥有时间做手去做棋子的同时，纵只有一口单，百分百当冲，完完全全没有流仓压力，我们可以让好事每天都会发生。就同这个地方的结果，一定是一口单赚赔加总结果。就同你所看到的，台指05一个月过去了，挣这么多，负这么多，正负加总之后，一口单可以挣6882点，06呢是四天过去了，挣这么多，负这么多，正负加总之后，一口单可以挣2836点。当然，今天跟着系统去做，好事一样再次发生。今天跟着系统去做，你会做一笔堆笔，一口当冲呢，一样可以挣131点。很多投票过去跟过很多老师，甚至都有软体来帮助操作指数，财富为什么一直没有办法理解？因为你用的是市场当中没有办法实战的工具，常用市价追单严重滑价问题，买卖点讯号会消失问题，最重要的是有太多的参数模组周期全部要让会员自己猜。因此呢，各位可以好好去想一件事情，为什么我所有的会员都一定会用我本人手机号码，而且我百分百可以做到价格诚信不会价，而其他的分析师或系统为什么做不到呢？原因很简单，如果分析师或系统可以做得很好的同时，何必躲在业务助理背后，甚至每天在节目当中辛苦做过度行销还需要打折，不是吗？而当你拥有时间做手同时进场当下，系统会立即去显示进场停损停利三个价位，一次的各位周期固定十分线做当冲，全数定价100%不要滑价问题，每一天每一笔我都会跟各位对价对时，赚的赔的会全部跟各位分享，没有参数可以设，这个模组简单明确，全部可以去猜。就同你所看到的，今天跟着系统去做，你会做一笔多一笔，一口当冲可以挣131点。那同样的，我们还是看一下今天这一笔交易讯号。今天第一笔交易讯号在8:55的时候，是一个延续盘不同步反向做空讯号。我们可以直接来看电脑一起来，就同你所看到的，这个是昨天的最后一根 K 线，本来在灰色线上，这今天第一根 K 线也在灰色线上。昨天多，今天也是多，多方延续盘。但是我说过，8:55一定要看一下上下颜色不一样，一定要倒过头来做。所以设收盘价17182去放空，一起来看会不会成交。下一根 K 线最高来到哪里？183，定价100%全部都可以穿成交。但是千万不要忘了一件事情，只要来到系统中帮可以规划支撑区，一口单挣131点，把它放一口单。就同在节目当中跟各位分享的，他们拥有领先实战新技术的同时，
好事自然每天都会发生。我们明天再见，拜拜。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